高台，哦，伏漂羲亮漂塔亮漂吗？亮！伏羲的对面高台，好，那里好像有挡住的，射不到云月。你看可不可以？哎、欸、呀，我射的那里有没有？啊，出来，他出来，他出来，他下去了。好好好，我再往下挖看看。底下是有人在挖矿吗？那个人，他们有，他们缺钱。这样我怎么又死了？呵呵，往下，往下。婚前协议。哇，我分到了12块，真好。赚啊！赚赚赚赚赚！秒离。哇，秒离！然后我就赚了200多块，哇！哇！哇！赚！我可以一直来炸炸炸炸炸了。音乐呢？去把阿妈卖掉。阿妈卖掉。我这里位置超小的。放一些在那个保险箱。阿基呢？嗯。他在左边。我、哦、拿一个，啊、我那个16颗。哎呦，射他，射他！路怎么那么艰难？我是直接杀到他们家啦，反正我有技能，所以我不怕。嗯。啊，我在上面。哎。左边来一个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血扣的有点多，但还可以。那个影月还是没来，可惜。哦，下面的，因为我注意起来，他开始，他开始，他开始。我还先，我先走，我先走。没事没事，我主要是想要弄那个啊，云月。哎，就他都没上当，就他在哪？想不说他们会全军突袭，云月好像都还躲起来。嗯。小雨吓死我了。哎呦，自言自言。失明，失明，失明，快跑，快跑！这比较危险哦。我挖一个坑，我挖一个坑。我有无敌，可以。哎呦，我在坑里，坑里保护自己。我爆啦！你爆啦！装备哦，你们还活着吗？怎么黑呀、啊？超久了超级黑，还在黑呀、啊！黑呀、啊！又黑一次，又黑一次，他们在对我们嘿嘿嘿！啊，看完菠萝，走不了。大龙魔啊！回不了家，太黑了。嗯，走，断撤退了。上面还有人吗？死掉了。我看到了，云月在他们家弟弟。好，他在弟弟下。嗯，弟弟也是云月。我从弟弟过去了、啊。呵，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会亮。哦、我的妈！选举日，泱泱，好泱泱，泱泱换泱泱了。泱泱哪个家？他们还是云月，他们是云月。泱泱没事啊，这个没事没事没事，你躲好就好。泱泱，你输了都不用怕，我们这分数大幅领先。那我要去弟弟。他们要过来喽！看你看你，我们要过去了，我们要过去了，我们要过去了。谁？谁在往下挖？这一波都有发光声，你可以看得清清楚楚。有人在。哦，巧克力，我在你后面。哦，我想说总有声音。有两个在我们家，好远哦！不给我当一次国王，不会死，是不是？就是要你当国王，没有地方躲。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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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小玉，哒哒哒哒哒！哎，我有，没啦，我宝宝了。下面，啊，一起挖，一起挖！我们都没有发光，很靠近，很靠近了。哎、欸，发光了，发光了，亮了亮了！我在挖你下面，钱都不管，钱都不管，还往外叠。我，他想等一下，小心挖出去哦。头跟脚没附魔。先挖出去，先挖出去。好，其他都可以。往上叠，往上叠。应该快到了，应该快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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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有有。这给你，这给你，这给你。射他，你接过，你接过，我来，我射他，我射他。慢慢。哇，你从哪里？他们从上射下来是不是？好像在上面射。哦，我看到，我看到了。哇，他的角度比较好。本机要来了，本机要来了。他们一直来啊，就一直 rush。嘿，掉下去了。啊，差一点。哦哦。哇，被逃走了。哎呦啊，完了。怎么了？你。没事没事，我不是光，但是我攻没了。没料到他从后面来，快快！
我按顺的吗？弓被他们拿走、哦。没有没有，塞出去，所以是还好。我这里还有一把弓，强势。好好好，而且我还很多钱，可以炸起来。嗯嗯，在哪？还有一些，我在你上面，我在你上面。哦，谢谢你。我要去躲猫猫了。小雨，你的妆掉街喽。嗯，很可惜啊，没有想到他会从那里来。那是陨月吗？越叠越高。对。谁？对，陨月在最高的地方。好，给他们个厄运。他们就这样默默的叠哦。扣分。还是我可以比照办理，叠高然后把自己包起来。也是可以，是可以啦。你们赌啊，都可以现在赌一赌，拱一下。可以，这个瞭望塔。他们应该没有人在我们家附近吧？刚刚没看到，刚刚是我啦。你就带一堆石头，音乐掉了，音乐掉了，音乐掉了，叠太高了，中间，没有吧？应该在那边的地板吧？应该在那个地。哦哦啊，对，他没有跳那个提示，就代表还是不是，因为会喷啊，会喷，掉到世界外面呢？对啊，还是血掉到世界外，因为没有你。你麦块死掉不是会炸开吗？他们去中间了，他们去中间了。对啊。那应该在中间。哎，他等一下会写那个十秒后。所以不能叠太高吗？还是怎样？好像有一定高度吧，太高。还是可能突然累个之类的，有可能。没关系，我先叠一定高。射弓箭。哎。哒哒。我把宝石放在那里去找吧。这应该是在上面啊，感觉上。可是它是叠到世界外不是吗？它想叠太高，然后被那个高度限制弄到，然后死掉，阻止对方找宝。赏金高不是啊，他们也找不到不是吗？对啊，因为第一宝石会发光 啊，重点是它是叠到世界外，世界外应该就是飞出去了、啊。嗯，然后他又没有侦测到，两倍经济，还这个说不定是 bug。嗯。哦，这边好清楚哦，看得一清二楚。所以你上面都没看到吗？我这边，他们好像也找不到啊。泱泱，你去死！然后你跟我们讲在哪里？还要飞的，是不是？对，你可以当天眼兵的地方，让我们捡得到宝石。那不然我就拿一个手榴弹炸我自己嘛。对，你炸你自己，然后去捡你的尸体，然后你去找，你去他们那边找宝石在哪里，再跟我们讲，再把你复活。嗯，听起来好像很棒，听起来功能嘞，蛮强的。哎，你别在外头，好像没事啊。我试错了，我试错了。你要炸了吗？你要炸了吗？还在这里。来，好好，你去死吧。你去死吧！怎么会掉自己家国？我先把东西放好，等我一下，我就去自杀。等我。你放在反观身上就可以了。你赶快放一放去死。哎，有人，附近有人。哦，我好强哦！快跑！哦，本机，我随便摸一下、欸，哎，哇，吓死我了！哎、欸，不对啊，你也可以，你刚自己杀好吗？你对你不需要你们来，我们来，我们自己来、啊，死掉了，我的工作，国王，我先把我附魔装放进那个箱子，好，有没有人可以再扩大一个？还是放你身上？好，我来，我扩最大了啊！喷出来了，有人。所以洋洋你要去死了吗？没有，洋洋要了要了，快点！你要去死了，来了，快得了！哎，有人，来了，这边，我看到彩虹这边。那我们期待洋洋的死亡。不是，他在屋顶绕。没关系啊，你先算了。先，先下手为强。洋洋，你赶快死！洋洋，赶快死，不然他们杀了你。你快点死！来了，你快点死！他们要杀了你，你快点！快！不用死，我看到了啦！哦，你看到了？看到了？我不管！上面，不管！哎，出门捡！好，你去死！我丢了！好，你去看一下那个在哪里？哎，巧克力！哎，中间！中央宝，中央了，中央了。哎，那洋洋不用了。啊！洋洋，冷静，洋洋，别死！不是，九万。那是本机。啊！在上面。
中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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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、欸，他我捡到了，我捡到了，我捡到了，捡到了。捡到了，捡到了。凡心，先不要放，我捡到，我捡到，我捡到。你想多看一眼是不是？让你看，让你看。啊，对对对，我想在空中多飘一下。啊，让我多飘一下好吗？谢谢。哎、欸，那为什么他宝石是在那上面啊？那么猛，没有他，他碰到那一层就会直接死掉。我刚刚也是。对他有、哦、他有他有限高，他有限高。对，有限高，直接死。我死掉之后吸到他往外喷了。哎、欸，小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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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等一下，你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小雨。好。哎、欸，怎么了？有爱生恨，有力量效果，反正都给你，反正有力量效果了，送你。狼精。为什么？有两颗宝石。哎呦、哦，我把他们都放上去了。没有蓝队在我这兒，我丢我丢。好，好，好。你先不要复活国王啊，国王想悠游一下。好，国王，我带你出去。我们有没有音乐箱的位置？好好好，我嘉诚要带我出去吗？啊、哇，这样好自由，好好，我感觉。自由。动歪点子，动歪点子我最快了。超屌的那个反应，所以他是刚刚叠太高，然后碰到就秒死，然后再对对叠太高直接死掉了。所以他刚刚宝石在最上面哦。对啊，我就看到在上面。笑死哎、欸！我要看一下这有多高，这样以后才能避免。超高，超级无敌。148、148啊！以后跌到大概146就要停止哦。啊，你那个云月现在在哪里？yeah. 去看一下他。哎、欸，我在找，我在找，去找他。啊，在我们家楼下，在我们家楼下。云月吗？一群人全部都来了，全部都来了。来送宝石了吗？对，云月来了，云月来了。他们来了，都来了。你后面云月。他在蹲蹲，他要送了啦！送宝石，送宝石，送了，送了，送了！他们是逆队过来，然后待会就一个手榴弹，有没有？我用的，我用的，我用的！很坏，我看到了，全来了！我很好，是来送宝石，来送宝石，来送宝石！我去送，我去送，我去送！我刚刚你又拿盾牌，我白痴哎、欸！你说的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我去，不要打我。对啊，少人少人，没有全部来啊。我去看一下。我在这里哦。哎，躲在后面啦！快吓死了。打啦！你想说这是这样的游戏吗？离婚然后还揍人？然后宝石是你拿到，我还想说。在我这边拿到。好坏哦！白痴，超坏。强制他离婚，不是强制我没跟你离婚啊！哦，前夫先生，前夫先生，复活了，复活了，音乐快点来，复活了，都复活了，对不起我，这两位要怎么办？哎，军火管制，那两位不要离开，哦，好挤，好挤，好吵哦，好吵，一直吃苹果。吵死了，快吃下去啊！我给他们玩，给他们玩。慢慢吃，我给你吃金饼，我要下去。闪光弹！哎、欸，又恶心到我自己了，恶心到我自己了。恶心了啊！恶心到自己了，恶心到自己了。还是要来咆哮一下？我要帮你消啊！哦，好晕哦！恶心阿基，阿基好恶心。哎，影月呢？在我身上，在你身上，再去送啊，再去送啊！你去哪里啊？哦，送一次，送一次，送一次，六千分，六千分嘛，对不对？再送一个都 OK 了。这样吧，好像吧。恶心你！哦，我也被恶心到了，还没？啊，七千吗？我记得是六千。这怎么那么多啊？太多了吧？太多了。再跑一次，再跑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小美丽被关起来了，干嘛关我？哎、啊，那酱油呢？我就恶心他，我看到了，在我这，在我这，酱油在，酱油在这。酱油一定想说这是什么？苹果哎、欸，金苹果哎、欸，哇哇，好哇，辛苦了，辛苦外送。酱油开心的飞起来了，哇，太开心了，哇，这样这么近距离炸没死哎、欸，哎呦，炸了。他就很靠近哦，他就想要恶心。到底在干嘛？到底在干嘛？他一直在撞我，他一直在撞我，给我恶心。国王被埋起来了，哇，丢到自己了，丢到自己了。所以要国王宝石要丢吗？走了啦，走了啦，棒棒棒，他们已经恶心。
你恶心，你恶心，你恶心！结束。叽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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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上去吗？到底玩的什么？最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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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了有了有了！来了来了来了！最高是。辛苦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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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最高最高！你们都好恶心。不是啊，我忘记我离婚了啦。最后我们接到一个任务，我们在9:04之前游戏结束的话，我们就获胜。我一个，我一个吗？欸、我零三分哦。影月，影月竟然是这样的死法。对啊，我说奇怪了，应该是掉到世界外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在这上面，在上面。小李知道，还用他自己的肉体知道。我是。他捡到那瞬间，他也死掉，然后就喷到世界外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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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转到不会动了，我想说啊，送你飞天。啊，最气的是我的前夫就。